谢谢360。其实我本人什么事都没有做，我就是拿着相机而已。真的很常会在事后整理画面的时候发现很多惊喜。但在重新爬起来滑行之前，有一件事情非常重要，很容易忘记，就是后面的画面是几乎不能用的。所以这支影片其实要来教你不要浪费时间。嗨，大家好，我是Celine，又到了大家最喜欢的器材评测跟教学时间啦。这支影片要来分享这2年非常火红的全景相机。很多人对于全景相机，我相信是既心动又好奇，又有点不敢下手。大家好像都是觉得好像很方便，但是到底要怎么用？素材整理会不会很麻烦？或者是我相信有些人是买了之后觉得有点难用，所以很少拿出来。所以这一支全景相机的旅拍全攻略就要来解决你们的烦恼了。我这2年呢，其实带着全景相机去了世界各地旅行，非洲草原到 Socotra Island 看龙血树，到摩里西斯看抹香鲸，去东加看大翅鲸，到帛琉潜水，四王群岛船速潜水。在芬兰玩各种的雪地活动，在马达加斯加登山，在喜马拉雅山独旅，在印尼爬林贾尼火山，加上很多次的日本滑雪，我不夸张哦，真的是世界各地。那我刚刚提到的每一趟旅行呢，其实这台全景相机一定都在我的摄影包里面。我真的觉得没有人比我更适合做这一集的攻略了。所以这支影片我会跟大家分享我在世界各地旅行，包括爬山、潜水跟滑雪的时候，我都是怎么样使用这台相机，怎么样拿才可以拍到最好的视角，还有我会使用什么样的配件，跟在这些状况下分别要注意哪些事情，才不会搞坏了辛辛苦苦拍的素材。所以呢，不管你是喜欢旅行、爬山、滑雪、潜水的人，然后你很想要一台相机轻轻松松的记录你的旅行，都很适合看完这支影片。那这支攻略有点长，我们就马上开始咯。首先呢，大家会最好奇的是，到底什么样的状况下适合使用360？毕竟我刚刚有提到，虽然我旅行都带着它，但是其实我包包里面有非常多台相机可以选择。跟各位示范一下最适合使用360的场景呢，就是像现在这样子，前面有哈士奇狗狗在拉雪橇，然后我们后面的风景超级漂亮。我没有办法选择我要拍哪一边的时候，就用360拍。然后我现在前面跟后面都拍得到，就是这种四周都很漂亮，你会有拍摄选择障碍的时候。那在我没有360之前呢，通常我就是拿着像这样子运动相机向前拍，或者是朝着我任何一个觉得有趣的角度拍。但是大家在看 vlog 的时候会喜欢听我讲话嘛，毕竟是一个漂亮的女生。而且其实我在旅游的当下有任何的可能惊讶或是很开心的表情，他们对于 vlog 来说都是很重要的素材。所以大部分的时候呢，我会像这样子切来切去的，有时候拍前面，有时候拍自己。但最烦的是，我跟你们说，有时候我就是在拍我自己讲话，然后前面就有精彩事情发生，比方说有一只老鹰飞过去，或是旅伴突然大跌倒，然后超级好笑。就是会有很多那种没有办法重来的事情，我觉得很生气，觉得为什么我刚在自拍呢？所以在这种四面八方都有事情可能会发生，或是都漂亮的时候，我就喜欢用360来拍。那举一个例子来说，就是我去年在东加潜水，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我刚下水，然后就有一只大翅鲸，它在疯狂的跳水。然后那时候在水下其实视线很不好，我其实不知道大翅鲸到底要从哪一个方向跳出来。当时候呢，其实就是直接把360按下录影之后往前送，然后就拍到了，因为它其实就是帮你把所有的角度都记录下来，你事后再调嘛。那第二种状况呢，是相机相对不好拿的时候，我也喜欢用360来拍，因为大家都知道拍影片不是你按下录影键就好，其实构图也很重要。如果你拍了半天之后检查素材，发现你的人在最边边还被切掉，那素材也是无用的嘛。但如果你刚好在一个有点困难拿相机的地方，比如说你在爬一个梯子，或者是爬山的时候，在过一个困难的地形，或是你在滑雪，或是有时候车子在行进间你想要拍摄的时候，你想要拿稳相机就已经很困难了，就是真的很难管到构图。这种时候呢，360就非常的方便。比方说我在 Socotra Island 看龙血树，那时候我就想要把相机伸出车窗外，就可以直接拍到车子跟龙血树嘛。那自拍杆当时候加上车速跟风阻，其实很难拿，但是用360也不用担心，因为我只要专心拿好相机就好。你们看，我事后还是抓到很好看的角度。但是我必须老实说，在旅游的时候，我其实非必要，我不会去使用这台相机，因为大家都知道360就是有个缺点，
就是你全部拍下来的代价，就是你会需要在剪辑的时候多一个步骤来选取角度，就是会比其他相机还要再麻烦。所以如果我当时判断了现场的状况，我确定我其实只想要某一个角度的时候，我就会选择使用其他运动相机或是单眼来拍摄。所以这支影片其实要来教你不要浪费时间。接下来我会跟大家分享我在潜水、爬山还有滑雪的时候，分别在怎么样的状况下我会使用这台相机，还有哪些要注意的事情。好的，首先是潜水的部分，因为我偏心，我最爱潜水。那我这2年其实带了 X3 跟 X4 去了摩里西斯、帛琉、兰屿、东加、四王群岛跟科隆各种拍，水费跟自潜都有。我必须说，它真的好用。老实说，其实Insta 310在几年前第一次找我合作的时候，那时候还是 X3，那时候他们就有付给我一个防水壳，然后希望我可以拍水下的主题。那试用过后被我拒绝了，因为我觉得不好用。原因是当时的防水壳设计，其实它没有办法完全隐形，底部会拍到壳，就会变成有一个角度你是没有办法使用的。我当时候就觉得失去了就是它310的意义。那没想到呢，过了几个月之后呢，他们就出了一个这个新的隐形的防水壳，试用过后它是真的可以完全隐形的，然后我就直接马上爱上，后来就在 IG 上发了很多支 Reels 跟大家分享我是怎么使用的。但其实潜水旅行的时候，我通常会带着2台水下相机，因为我并不是每一潜都会拿着360。这个时候听潜水简报就非常重要了，是不是很多人都没有在听？通常呢，我会听完潜水简报之后，再决定我这一潜是要拿320还是要拿其他的相机。我知道这样有点疯啦，但是我觉得这样子是最好的。如果导潜今天要带我们看的是那种整块的大礁石，或者是整片的峭壁，那一潜我就不会带360了，因为通常这种峭壁或者礁石，我能看得到的东西都在同一侧，要么是侧边，要么是在底下。或是几年前我们去菲律宾看长尾鲨的时候，我们也是全部人趴在一个地方往同一侧看。那时候我也没有使用全景相机，因为它就是在那个方向嘛。那这时候我就会选择使用其他运动相机。那有4种状况，我就一定会选择使用360来拍摄。首先呢是钻洞的时候，因为钻洞的时候大家一定最好奇就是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嘛，所以你拍前面的话，大家会有种跟你一起探险的感觉。但是很多人其实会忽略了自己的这一侧。如果你是自拍的话，你的背景会从蓝蓝的大海慢慢的被大石头给包围住，就是也很有探险的感觉。所以在有360之前呢，就是我每次拍钻洞的时候，我都很困扰，我就是不知道我要拍前面还是后面才好。有时候甚至我如果是自潜，我就过2次，然后前面拍1次，后面拍1次。但水费的时候，因为你要跟着大家走，就比较困难。有了360之后呢，简单，我就是把它拉到最长，伸在前面。这样我就直接前面跟后面都拍到了。然后钻洞的时候，我通常会尽量跟在某一个人的后面，就是我不会走第一个，但我会跟前面的人保持一点点距离，你就可以拍到有一个小小的人影钻进那个洞的感觉。下一个画面再切到自己的视角，其实观众根本就不会发现前面那个画面不是你。我在水里的时候，其实很常就是偷拍前面的人，然后假装是自己，你们都被我骗了。第2个状况是沉船，尤其是你在钻船舱的时候，有钻过船舱的人已经知道，基本上船舱不止前后，你是前后左右上下是360度眼花缭乱的那种。去年12月的时候，我在科隆拍沉船的时候，我就是用它才拍到非常多好看的画面的。基本上我在拍沉船的时候，都是让它伸到最长，越广越好啦，因为景才是重点。我们想要的是那种很酷的地形，然后你人一个小小在里面，很有探险的感觉。但是拍船舱有一点要注意，就是因为你在船舱一定会用手电筒嘛，因为里面很暗，那千万不要拿你的手电筒去直接照这个防水壳，你要照的是上下左右你想拍的东西，因为当你的手电筒照到防水壳的时候，它那个隐形的效果就不见了，是会穿帮的。我印象中就是我曾经想要做一些好看的转场吧，然后是发现大石斑的画面根本就完全不能用。那沉船也不止船舱好拍，如果你刚好遇到就是能见度不错，可以看到整个船体的状况之下呢，建议大家一个拍法是，我会先故意游离开船一点之后呢，比方说船在那边，然后我就是往船的方向游，相机拿在斜后方，然后这个时候脸不要看相机，你就是直接
对着船游就好，可以自己就拍出那种感觉，后面有一个人跟着你，然后慢慢的游向这整艘沉船的感觉，非常帅。By the way， 这个画面呢是在兰屿的八代湾沉船拍的，我强烈建议所有玩水肺潜水的朋友都一定要去看一次，我真的很少看过有沉船可以这么轻的，非常的推荐。第三个状况是在追大生物的时候，像我去东加看大翅鲸，去菲律宾看儒艮，我都是拿350来拍的。那你可能会问说，大生物不就是在某一个方向吗？为什么是使用360呢？没错，因为这些生物通常它们都游得蛮快的，所以我们人其实也是会一直在游动的状态。对我来说，其实算是没有办法好好构图的情境。那我拍大生物的时候，因为真的很难得可以遇到，所以拍大生物的时候，我通常是秉持着有拍到就好，就是后置有一点麻烦是没有关系的，所以我才会选择使用360来拍摄。那再来就是，通常当地会规定你不要离那些生物太近嘛，所以就是你有偷吃步啦，就是你也是把它拉到最长。如果你是用3米的，3米有点太重了啦，不要。你把它拉到最长之后，你可以稍微离那个生物再更近一点。而且有时候你相机在这边呢，就是有一些生物它会好奇，就稍微游靠近一点点，看你这是什么东西这样。我印象超级深刻，是我去年在东加拍大翅鲸的时候，我有拍到一个很漂亮的鲸尾这样甩一下游走的画面。我跟你说，那是不小心拍到的。当时候呢，我其实是在那鲸鱼旁边，它在睡觉。然后我就是拿着它，然后就是静静的拍这样，然后结果它突然就这样甩一下游走，我真的吓死，因为很怕被它打到，我就赶快闪开，你知道吗？但是我的相机是还在录影的，然后事后才发现我居然抓到了一个这样子鲸尾拍一下游走的画面。再来还有一个画面超级印象深刻是，那时候我们全部人在水面上拍一只小鲸鱼，它在那边你知道游来游去玩耍这样，然后突然呢，就是底下有2只鲸鱼，一只公的，一只母的，就是往上游，然后跟那只小鲸鱼汇合，然后来一起游走。我跟你们说，这个画面只有我本人拍到，这听起来会有点太拽。我跟你们说为什么？因为大家当时候呢，就全部人都是拿这种相机嘛，或是更大的相机，大家都对着那个鲸鱼拍啊，没有人发现底下有就是大鲸鱼出现，你知道吗？然后等到大家发现的时候，已经有点来不及了，因为他们就已经一家3口就是往远的地方游。那其实当时候我也是像这样子，就是对着鲸鱼拍，只是我在拍鲸鱼的时候呢，刚好相机也帮我抓到了下面的画面，所以我才拍到了他们一家3口汇合，然后再游走的画面。谢谢360。其实我本人什么事都没有做，我就是拿着相机而已。所以360还有一个好处是，你真的很常会在事后整理画面的时候发现很多惊喜。那拿法其实蛮简单的，通常你就是把相机对着你想要拍的生物就好。那有些人如果是想要拍自己跟鲸鱼共游的话，记得你就是把相机拿在生物的另一侧就好。比方说鲸鱼在这边，那相机就在这边，你才有可能同时拍到自己跟鲸鱼嘛。如果放在这一侧的话，你们永远都不会同框，这应该蛮好理解的。所以虽然我说拿360可以很无脑的拍，但是你要有一个大方向的概念。那第4个状况就还蛮直观的，就像我在四龙群岛那时候有遇到那种鱼风暴嘛，就是鱼从4面8方游过来。或是在非常漂亮、很梦幻的水母湖，水母也是到处都是，然后你没有办法选择你要拍哪一边。但在拍这种鱼群的时候，有一点要很注意，就是你本人的动作要越慢越好。最好如果你中性浮力 OK， 你可以停在那边不动，就是让鱼群来靠近你。如果你太快的话，它们有可能会被你吓走，那画面就不好看了。水下配件的部分很简单，就是一个隐形防水壳加上一个1.2米的自拍杆。通常水下我是不会使用到3米自拍杆，因为它真的打开之后水阻很强，所以不建议。而且我觉得1.2米的长度，就是它就已经非常的广了。那设定的部分，通常在水下我会使用5.7K 60帧，因为水底的画面通常放慢过后会更唯美。而且尤其是如果你有拍人的画面，因为大家动作有时候就是会有点不好看，其实放慢过后，不管怎么游，你都觉得很漂亮，所以是一个偷吃步的做法。但也不是一定，像我之前在拍 Manta 的时候，我就设定了8K 30帧，原因是因为 Manta 本身它就是这样游。就你不用放慢它就很美了，所以你不需要放慢。但有时候呢，我距离 Manta 其实比较远，但如果只拍5.7K， 有时候 crop 比较多的状况之下，会觉得画质没有这么的好。所以在拍一些很优美的大生物的时候，我会选择使用8K 30帧。所以设定的部分就是很看状况。
接下来是潜水的注意事项。虽然我刚刚一直说它好用，但是我本人其实被这个3600的潜水相机雷过不少次。但是我个人的问题，这些状况有注意，其实就还好了。首先是我猜，因为它的防水壳的空气占比还蛮大的，所以我觉得它比其他的运动相机还要更容易起雾。所以这个防雾垫片一定要用，非常的重要，否则你拍一拍之后就会发现你的那个防水壳雾雾的，然后就没有救了。另外一个避免起雾的方法是，你尽量在室内或是冷气房里面，就先把相机装到防水壳里面，去到室外之后就再也不要打开了，因为你只要再打开，里面就会有水汽，那就也会容易起雾。再来就是我不知道这个防水壳的材质比较不一样还是怎么样的，就是它很容易沾一些脏脏的东西。下水前我很常会擦椰子油，那椰子油擦一擦之后再摸壳，它上面就会油油的。一般来说，我用其他运动相机其实拍一拍就掉了，可是它其实没有那么容易掉，你要用一个布来擦。我记得有一次我拍了一个金鱼，然后正前方就是刚好被那个脏污挡住，我就很生气。所以记得下水前一定要就是用你的衣服或任何毛巾衣之类的把这个防水壳擦一擦。最后一点就是，如果你把这台相机面对着强光，就是它的这个接缝处啊，有可能因为折射的关系，其实有时候会穿帮。对，一般来说，我们在水里是很喜欢大太阳的。可是，如果我拿着360的时候，我会稍微小心一点。比方说，如果那边有金鱼，然后太阳在那边，刚好是一个直射的方向，我不会用这一面去拍，我会用这个圆滑面去拍，就比较不会有穿帮的问题。第二个部分是爬山篇。那目前呢，我拿它来爬过比较有印象的山，就是马达加斯加的国家公园，还有尼泊尔的喜马拉雅山跟印尼的林贾尼火山。在爬山的时候，我通常登山杖上会另外再挂一台我比较常用的运动相机，然后360其实没有那么常用到，但我会像这样子把它扣在包包上。然后需要的时候呢，我再拿起来用就好了。那等一下会再跟大家分享这个配件。爬山时候有3种状况，我蛮常使用360的。第一个就是你在过比较困难地形的时候，原因我在第一个部分跟大家解释过，因为过困难地形的时候，你很难去管构图嘛。比方说在林贾尼火山就有不少困难地形，通常遇到困难地形，我还是建议安全第一啦，就是可以不要拍也没有关系。但我印象中在林贾尼火山的时候，有很长一段是右边是峭壁，然后左边是那个火山湖，就很漂亮。我走一走就你知道，当时我还是忍不住，所以我就是有把相机拿出来之后呢，稍微伸长1咪咪，不要拉太长，因为太长的状况你很容易勾到树。但你这时候真的要非常小心，因为你左手没有东西可以扶，右手又是拿相机的状况下，真的不要跌倒。对，量力而为。另一个画面印象深刻是，当时候在爬一个梯子，然后也是正下方是火山湖。那时候我也是一手有抓着我的自拍杆，然后也是拉到最长之后，就是边爬边拍，边爬边拍。所以就拍到感觉是正上方有人在跟着我一起往上爬，然后就可以拍到我跟下面的湖景。再来就是主峰登顶那一段，我记得我真的是爬到怀疑人生，那个碎石坡真的是超级难走，但是它真的太漂亮。那时候就是右边是火山湖，左边是林贾尼山顶的日出，然后前面是魔鬼碎石坡，背后就是整片你走上来的山景。真的超级漂亮，这里的景呢也是美到就是我没有办法放弃任何一个角度，所以我也是用360拍的，而且那时候真的是怀疑人生，我觉得我可以拿着相机就已经很了不起了，构图我真的是只能事后再说。那时候在山顶，大家不在等 Cynthia 来嘛，然后他走上来之后就跟大家抱抱。通常呢，我想拍到这个画面的时候，我就是要在旁边拿着单眼拍，不然我拍不到。但是当下我其实就是一手还是有跟大家抱抱，然后另外一手就是拿着360乱拍，所以我觉得360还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呢，它很多时候是因为它更轻松拍摄，所以可以让我更专注在旅游当下的感觉，我觉得是很大的好处。第二种状况呢，是如果你想要拍假空拍的视角，这个大家在 IG Reels 上应该很常看到啦，因为现在真的有太多地方是禁飞区了，你想得到那种世界知名的地方几乎都不能飞，像是喜马拉雅山的 ABC、EBC 的路线是严格全程禁止空拍的，你被抓到听说是会罚蛮重的钱的，就是觉得超级可惜。那这个时候呢，360就是一个还不错的替代选项，我不会说它能取代，但就是稍微挡着用。假空拍的话，我会推荐使用这个3米的自拍杆，效果是更好的，非常的简单，你就是把它拉到越长越好，它最长可以拉到3米，那基本上就是拉到越长就是空拍机飞得越高的概念，但是拉得越长的时候，它的那个阻力也会比较大。
前面刚刚都有讲过，你想要拍什么景，你就是把你的相机放在那个景的另一侧。那记得，我建议不要拿在正上方，因为正上方的时候你拍到的是地板，就不是景，然后你的地板会整个变形。所以通常我在假空拍的时候，我会拿在侧边，或是更好的做法是，你就请你的朋友就是帮你拍，就是这样的视角是更自然的。那我在喜马拉雅山下山的时候呢，我就把这根拉到最长来拍的，就是看起来就像是有空拍机跟着我在前面飞嘛。比起空拍机，它有一个优点是，这样的状况下你还可以直接收音。前面遇到的人应该会觉得我是一个什么样的疯子。我这一根真的超长，所以我在空拍机的视角可以直接拍 A roll， 而且我觉得我还蛮惊艳，就是我把它拉到最长的时候，等于说机器离我有3米的距离，其实我觉得收音的效果还是不错的，值得夸奖。但是假空拍有一点要注意，就是虽然说相机本身的防抖效果不错，但是如果你走路的时候忽快忽慢，或者是你上下晃动很大的话，你的画面其实还是会很不稳，就是会很像是一个你知道不会飞空拍的新手在帮你拍空拍这样子。所以一个重点就是，不管你是在跑还是在走，在拍这种假空拍视角的时候，拿相机的那个人一定要等速，画面才会好看。但是它一定还是不会比空拍机稳啦。所以我前面才会说，我觉得它对于我来说算是挡着用，我真的不能飞空拍机，或者是我想要拍 A roll 的时候才会使用它来拍假空拍的视角。第三个状况是在山顶想要跟大家拍个大合照的时候，也很适合用360，因为你把它拉长之后，它就是很高很广嘛，就可以直接拍到大家跟后面的景，就不用那么麻烦。想要拍大合照的时候，以前就还要起飞空拍机那边弄半天这样。我也很喜欢我那时候在林甲尼山顶拍一个画面，就是所有人先欢呼之后呢，我就做一个运镜，慢慢的往上带，之后就从大家的脸拍到后面的火山湖。这一颗也是360拍的。爬山配件的部分呢，保护镜很重要，虽然是有点麻烦，但是360的镜头刮伤了之后，其实你要更换，其实蛮贵的，所以建议还是要装上。那除了保护镜之外呢，它其实购买的时候，它还会给你这个黑色的保护壳，可以直接扣在镜头的外面，然后还有这个套子可以直接套进去。对，那通常我在携带的时候呢，我就是不管怎么样，如果我没有在拍摄的时候，这个保护壳一定会放在上面，就跟你单眼的镜头盖意识是一样的，就是保护你的镜头。再来上山的时候呢，我会带一个快扣的配件扣在包包上，然后你的360的自拍杆上呢要悬上这个小东西，记得要带哦。我有一次就没带到这个，然后就扣不上去。悬上去之后呢，就是这个自拍杆就可以直接扣在包包上，要用的时候再拿起来就好，非常的方便。所以登山的时候呢，我的包包其实会有点荒谬。就是这里扣单眼，这里扣360这样，但这个东西它其实是没有包含在任何一个套装里面的，所以如果有要拿来爬山的朋友要单独购买。再来自拍杆，除了这个1.2米之外，如果你有想要拍我刚刚说的那个假空拍视角的话，就可以再多准备一个3米的自拍杆。但是我多次使用的经验下来，会觉得女生拿起来其实有点吃力。它这样子365克其实还好，可是当你把它拉到最长的时候，就加上那个风阻，其实我觉得蛮重的。女生的话建议双手拿，所以通常我在爬山的时候，可能整趟用个1-2次就差不多了。那当我这一趟的包包已经很重的话，我也会优先把它拿掉，因为它不是一个我很常用的东西。但如果我去爬那种就是近飞的山，像喜马拉雅山，我就还是会带着。注意事项的部分，我其实大概刚刚都提过，所以我就做一个重点整理。第一就是保护镜一定要用，因为镜头很脆弱。那再来就是呢，如果你要拍那种假空拍画面的话，我建议拿在侧边，不要拿在正上方，就是你的画面会变形的蛮严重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如果你真的要在过困难地形的时候拿350的话，一定要小心，你的安全还是最重要的。最后是滑雪的部分，会放在最后呢，是因为我是一个滑雪的菜鸟，就是基本上我只能滑一般学到的 S， 什么穿树林啊、跳台那种我都不会。强烈的建议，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滑雪菜鸟的话，要自拍滑雪，没有别的选择，一定是360。那原因跟前面讲过的一样，就是滑雪本身你要不跌倒已经很难了，你要拿着一根自拍杆也很困难，你更不要想说你要管什么相机的角度啊、位置啊之类的。我目前滑了3年，第3个雪季，只要我有在录影，不管是拍自己或拍别人，我基本上都是用它来拍摄的。
拍法的话，滑雪基本上就2种，就是拿前手或是拿后手。至于要多长，就是长一点就比较广，但是比较重，就是看你个人的能力跟程度。那拿前手的好处就是你可以拍到自己的表情，后手的部分你可以拍到自己往下滑，然后前面是漂亮的山景。通常啊，如果前面有一个很美的湖的话，我会喜欢拿在后手，因为前面的景才是重点，我的脸就是不是很重要。但拿后手其实我觉得比较困难一点，因为滑雪有一个大原则是你的重心要在前脚，但如果你后面有个重量的话，我有时候会觉得重心会被影响。所以，除非是前面真的有很美的山景，否则我大部分的时候我还是会把相机拿在前手。如果前面有个朋友在我前面，我跟着他的话，我还可以2个人都拍到，就是 CP 值也是蛮高的。滑雪的部分，其实我2年前有拍过一支影片，教大家怎么使用全景相机。那当时候我甚至还是一个第1季的新手。对，其实我现在会使用的招就跟之前差不多，比方说你可以准备那个安全帽的配件放在头上，你就可以拍到前面跟后面的人。但是缺点就是你拍不到自己，就是你只拍得到头顶这样。再来就是假空拍的视角，跟前面刚刚讲过的一样，就是这一根就对了。但是统一建议你就是找一个滑雪很厉害的人帮你拿就好，因为滑雪的时候其实是有速度的，所以你会有那个风的阻力，真的很难拿。所以你真的要请一个滑雪经验很多的朋友跟在你的后方，然后把相机拿在你的斜上方来拍。虽然说拍起来是有点麻烦，但是它的效果是真的很好，而且比较不会有爬山那种就是有时候忽快忽慢的问题，因为帮你拍的人他是在滑行的状况。日本的雪场基本上是全面禁止空拍的，如果你在网络上有看到空拍的画面，通常就是他们有申请或者是偷飞，所以想要空拍视角是真的只有这一招。我建议，如果你有这根3米自拍杆的话，选一天天气最好的时候再带出门，你不要每天带，因为它有一点难携带。拍法的部分差不多是这样子，那想要更详细可以去看我2年前拍的影片。滑雪配件的部分刚刚其实都提过了，就是保护镜一定要用，然后没有在使用的时候呢，就是一定要把它盖好盖满。而且我觉得这个比登山的时候还要更重要，因为你在滑雪的时候跌倒的几率其实比登山高非常的多。我的第1台360就是在滑雪的时候挂上的。安全帽的配件就是看你有没有想要这个视角，我平常很少用，因为我就是比较想要拍到我自己。自拍杆的部分就是我大部分也是使用这个1.2米啦，然后3米的话，除非你要拍空拍，不然我不会带。携带方式基本上有2种，如果你是程度比较高的，你可以背着包包滑雪的话，就可以跟我在登山的时候一样，就是把这个东西扣在包包上就好了。但是新手会比较不建议，因为包包其实会影响到你滑行的重心。我目前也是做不太到，对，所以大部分的时候呢，我其实会把这2个拆开，然后这一根呢，我会放在裤子的口袋里面，然后这个相机本体呢，我会塞在外套的口袋，对，然后要使用的时候，我再把它装上来就好了。但是放口袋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口袋一定绝对千万要拉起来。我在雪场掉过2台运动相机。滑雪的注意事项稍微多一点点，但是非常的重要。首先是请大家不要急着拍。虽然我前面一直在讲说它新手友善，但是滑雪真的是一个很难的运动，稍微有一点点重心的影响都会让你跌倒。对，那我记得我第1次滑雪的时候滑了5天，前面3天都在猛练，我是到后面2天才开始拍摄的。基本上大原则是你要先确定这条线有符合你的程度，你已经不太会跌倒了，你也熟悉它的地形，再来拍摄，否则就是又危险，然后你又拍不到什么好东西。第2点刚刚有讲到过，就是保护镜一定要装，否则就是跌倒很容易伤到镜头嘛。但在重新爬起来滑行之前，有一件非常重要，很容易忘记，就是你一定要把你的镜头先拍一拍，不然就是你跌倒之后，就是镜头上面是有雪的，然后除非它是超级粉的粉雪，不然那个雪就会粘在你的镜头上，然后你后面的画面是几乎不能用的。然后如果今天是一个大雪日的话，我会直接不带310出门，因为过往的经验下，就是拍出来的东西通常无用。如果下的是那种湿湿的雪，那个雪会直接粘在你的镜头上，那基本上就跟你跌倒完没拍雪继续拍是一样的意思。对，那如果是粉雪的话，通常就是能见度很差，你其实视线也很不好。对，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会觉得干脆好好的享受粉雪，就不要拍就好了。OK， 我这个影片的脚本不小心整整写了8页，所以我原本其实还想要分享1咪咪的剪辑，但是我发现这篇的篇幅实在是没有办法，
我这边呢就简单讲个重点，你其实只要在手机或是电脑下载360的 App 之后，其实要整理素材一点都不难。唯一要提醒的是，你要越早处理越好，趁记忆犹新的时候，把你印象中最美的角度抓出来，不然你之后就不想处理了，相信我。那如果大家对于就是360的素材编辑有疑问的话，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如果真的很多的话，之后再来专门拍一集教大家怎么剪辑。最后呢是要来推荐器材时间啦，应该不难猜到，我这支影片就是在推荐 Insta360 X4 吧，我可是整支影片都拿着它呢。前面其实有讲到，我带着全景相机就是世界各地旅行2-3年，其实一开始是用 X3，然后从去年5月开始是用 X4。那大家在这支影片里面看到的全景相机素材有 X3 也有 X4的，其实画面都还算不错。但是它都出到第4代了，当然是直接买最新的。前面有讲过，它可以拍到8K 30帧，我觉得解析度对于全景相机是蛮重要的，因为我们通常会需要 crop 蛮多的，如果解析度不够的话，画面就会糊糊的。那它的5.7K 可以拍到60帧，我也觉得还不错。再来几个优点大家都不陌生，我就快速带过。首先就是隐形自拍杆，你接上去之后，画面上其实你是看不到这个自拍杆的。这点我觉得尤其在拍大景的时候，我觉得非常的加分，因为通常拍大景我们就希望画面越广越好嘛，所以我会把它拉到最长。那你看到那个画面里面有一根黑黑的东西，就有点碍事。对，所以在拍大景的时候，我觉得310非常的棒。然后就是呢，它小小的一台，携带其实蛮方便的，就可以收进随身包。所以说，虽然我并不是所有的场合都会使用到360，我还是会带着，反正也不占什么空间。它的电量表现很不错，通常我在户外拍摄1天就是1颗电池就足够了。当然，如果你是一整天只用它，而且你一直拍的话，当然1颗就有可能会不够。但我的状况下是足够的。再来就是我常常带去滑雪嘛，然后上个月带去芬兰极地那种-25度的状况下开赛车仔，把它超爆，但是它都没有遇到就是天气过冷，然后电量掉很快的问题，所以我给它的电池一个大大的大拇指。最后是缺点的部分，还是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大家都知道它就是剪辑稍微麻烦一点点，它就是多一个步骤。但如果你是那种你觉得享受当下最重要，后置麻烦一点没有关系的人，我觉得你就很适合这台相机。再一个缺点就是它没有那么适合拍一般的 vlog， 虽然它有那种就是单镜头模式，你可以不用在事后编辑的，但是因为它是没有双萤幕的，所以我觉得操作起来麻烦。所以在我没有要使用全景模式之下呢，我会直接选择使用另外一台机器。这也是为什么 Insta360除了 X4 之外，它有出这 Ace Pro 2，因为品牌自己本身也知道，就是全景相机跟运动相机其实是2个不同的产品线。所以如果你硬要问我这2台要选哪一台，我真的很常收到这个问题。那我一样的回答也是，其实没有最好的相机，只有最适合你的。OK， 那我今天的全景相机旅拍攻略就到这边，希望有帮助到正在考虑要不要买360的你。如果你看完有想要买这台 Insta360 X4 的话，现在刚好是一个很棒的时机，因为360目前正在做春季大特价，从3月20号到4月2号之间买 X4 都是85折，是一个很棒的优惠。记得也可以使用我在资讯栏的链接购买，就会多送隐形自拍杆或是保护镜，就是看你买的是哪一个方案。最后就是，如果除了器材分享之外，你有想要学习整套的质感 vlog 影片到底要怎么拍的话，影片资讯栏的最下面呢有双 C 一起出的线上课程，我们会从脚本，然后器材，然后拍摄跟剪辑整套的教给你。最后就是，如果你对旅拍有兴趣的话，记得订阅不只是旅行。那如果你对于这台 X4 有更多问题的话，也可以留言告诉我，然后记得按赞、开铃铛。把影片分享给你喜欢旅拍的朋友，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